2018年10月24号晚上，就是现在这个时候是9点12分。我现在目前是在黄浦江上，上海的黄浦江上。我现在是在顶楼的 VIP， 另外加价30块钱人民币啦哈，折合台币150块，选择最佳的位置哈。留下一些好的镜头啊，分享大家，祝各位好朋友啊、家人啊、弟兄啊、亲戚朋友啊、脸书上的朋友啊、赖的朋友啊，大家今天晚上好这个眼前的这一家这个还是讲一下好了，眼前这个红色的那上面的震旦就是震旦行，是台商最早期来到这个地方立下这个地标的一个台湾企业。好，就这样子先做个纪念。